天冷不钓鱼，干活。中午不知道吃啥，烤个肠，然后加个饼，午饭就搞定了，简简单单。煮一煮，烤个海参。这一天的温度一直在零下2度、1度左右，这水库基本上冰都封住了。中午热的时候能化一点。你还没搞烧烤呢。夏天太热了，然后夏天过了就是冬天。没有秋天。好烧痛苦。现在时不时的就下雪，风还大，外边根本就待不住，还是围着炉子舒服。小点的猪头，整个那个啥，热水烫一烫，没刮干净的毛刮一刮，实在刮不了的拿喷枪烧一烧，然后就炖就行了。不用放啥调料是吧？红烧的吗？就正常那些料。那你要搞红烧的还清炖的？红烧清炖肯定腥了，肯定红烧。买2包料也行。就是大料，豆瓣酱、辣椒、花椒、桂皮、香叶儿、白芷，烂乎了骨头一拆，把脑子一取，剩下那些拆下来的肉剁大块儿，然后熬一熬，直接冻上一切就行了。都不用冻上，就放盆里以后，就放盆让它自然冻。一晚上就那个啥。让它自然冻。一般都是先刚开始吃鲜肉，后来然后剩下的就煮熟了，放厨房里，厨房也冷，然后炒菜切的那个。对，我们小时候都是煮一大盆肉过年。哎，这是煮熟了，一切蘸个酱油。记得我们家那个老房子，小时候就是刚开始有那个，冬天那会儿，过年做东西都炸的丸子、炸的面鱼、炸的鱼，就那个厨房里面左一盆右一盆，里面冻的都反正一凉的底上都是白的，白色的油。现在也不做了，做了也吃不动。对，吃不动。感觉那会儿冬天确实冷啊。就是冷。真的，我就随时记得我那时候就洗个衣服啊，就晾在院里，都是能站起来的，就从入了冬开始就能站起来的。房檐上那个冰溜子，这么老长，又粗又长。我记得在我印象中好长一段时间就没有冰溜子了，就那么好几年就看不见冰溜子都。不是你们家那边的房都改了，没有房檐了。不知道，反正就这2年又能看见冰溜子了。加上现在都房子都保温条都好了，一般都化得快，都冻不住了。以前那种老房子能挂住。村里也没人了，现在。年轻人都往外走。老子都跟着走了。我们那村里越往里边也没人，外边这些新盖的还有人。以前小时候都是到了夏天，一街的老头老太太，晚上也是一街的人。现在哪能看见个人？就我们那儿弄那个广场，我夏天现在还有一条广场舞。靠，再下去个10年20年的村里，我估计真的是没有人了。都在逼着年轻人往城里头走。但是城里头这个工作岗位又那个啥。现在又号召回乡创业。又紧张。谁不想回乡创业呀？在家里多好。
我以为几个能创业成功呀。那他在家里随随便便创业成功，不用多挣，一个家庭能一年能挣个不用多，就十几万20万吧，也没有人愿意出来，我估计。哪怕再少点，有些人都不愿意出来。社会问题。关键你在家里你干什么能挣这些钱？以前村里小卖部，一到晚上，2堆人，一堆打牌，一堆下象棋，烟雾缭绕。那会儿没有太多娱乐项目。小时候就是盼着停电，一停电2块钱1块5的雪糕卖1块卖5。赶紧吃个草莓雪糕，草莓味的雪糕，不是草莓雪糕。最后一个，搞定吃饭。我那是牛啊！夹饼。剪下来的海参芽可以喂鸡，吃海参芽的鸡下的蛋，是不是营养更丰富一些？糊的可以，糊的绝对养胃。肠，爆汁儿啊，热气腾腾。拿一碗点点。热气腾腾，这是什么酱？叉烧酱。叉烧酱是不是甜的？有点甜。啊？然后让人少了8点2个。你抠一抠呀！啊？你抠一抠就抠掉。也没事，真的养胃。可以啊。这个比它两边在那边再烤烤，弄肉夹馍那些。咱下次自己烤，拿热饭夹吧。咱家自己烤弄点，弄那个平底锅，稍微弄点油，稍微这么一好吃，比热的好吃。再烤个饼吧。烤饼吧。你一个饼能够吗？我一个饼够，你再烤个饼，我烤点肠。这饼夹吃都挺好吃，你再给我把那一会儿拿走。我先把这个弄好。简单粗暴好吃。酥脆的啊。反正这糊的地方味还挺好的。挺好吃。就比如说，哎，要是吃多了难受啊，就弄点吃的这个饭，反而烤糊或者炒糊。就跟吃那锅底灰一样，是吧？碾成粉冲着喝。他们就弄大米，大米就干炒成焦黄的。炒成焦黄了之后，然后加水再炖，就马上就要糊了，那个就对肠胃好。汁汁满满，汁水满满，抹上叉烧酱。简简单单又是一餐。